将滚水缓缓倒进茶叶中，开始泡茶。基隆社区大学这堂生活茶艺课，结合室内与户外的课程特色，带领学员深入体验历史悠久的茶文化。我们这个社大的生活茶艺课来讲的话，就是会有介绍我们茶具的部分，然后介绍茶的种类，然后怎么去把每一种茶都泡好。那而且我们可以在比如说比较好的时间点去喝茶，对身体也会更好。那在这个部分来讲的话，我们会让学员变成说就是一个茶席，那也可以提升每个人的人文，还有一个艺术方面的修养这样子。我们会安排比如说像我们曾经去南港啊、平陵啊这些茶叶博物馆，然后去做参访，然后课外教学的活动这样子。茶艺课也很生活化，包括什么时间点适合喝什么茶，让民众学习健康的喝茶。对，因为我们必须要认识什么样的茶品，那我都跟学员讲说，比如说我们早上的时候适合喝绿茶，因为它儿茶素最多，那最多来讲的话就变成说它会有提神的作用。对，那如果说反而觉得我比较不容易入睡的人，我们都到下午的时候就避免不要喝绿茶，大概是这样。然后晚上比较建议喝铁观音啊、老茶啦或普洱茶，对，不影响睡眠。基隆社区大学动静态课程丰富，老师们全力倾囊相授，社区大学鼓励民众踊跃来加入终身学习的行列。记者黄日升、陈淑平，基隆报道。